哇，真的是好久没有来台中港了啊！这个水色，这个天气，这个水温，恁哪嘞？好来，我大家看一下，今日台中港北堤哦，小丁的这个水色非常的水哦。那人数呢，现在也不多哦，加上我4个。哦，水面很平静啦，但是这个水应该是真冰啦。哦，好了，各位早，我是邱斌。哦，真久无来台中港北堤啊哈，那今天天气还不错，维持3天的天气啦哈。那今日就来甲试看卖啊，但是今日水应该也是够真冰啦。哦，伫个水真冰的这个状况之下，鱼啊，吼，无啥瘾食，这是真正常的代志。好，但是无要紧啦，咱嘛是来甲怪看卖啊，好不好 ？Go！ 好来 ，OK， 今仔日哦，哥啊，赶快拿咱这支哦俗个大碗的焚天2代哦1号。哎呦，这个是哪位？巧遇我们的 YC 呀！啊，耶！太久没来了，都忘记水深了哦。随便的给他测一下，好不好？哦，准哦。随便的测一下就准了。真快！这么快啊？看看这个人，是怎样？这都还没煮呢。你那个虾子的虾头有点，它给大了。你可以在那边钓芦苇啊，芦苇边啊，无人。啊，你钓这边袂芦苇？无，我是甲你建议一下，知你啦。咖喱呢？来，先个跳，先个跳。
今天的水流蛮缓的。好了，小不点，小不点。高飞，干真正无半粒雷会用的呢，真的啊！真正是纯的石雷呢，拄啊倒出来个石头呀，看，伤顺啊！黑点大军啊！允许我说一声力量，卡好。都给笑哈！直接脚。靠背。不了。食规世人，我刷过。食规世人，结果食喺脆皮啊！小莎莎。再转过一点。今日鱼小粗呢吼，袂歹。过来啊，做伙呢。三三啊，做伙开啦，我拢嘛无去啊，一两三，空的，靠背两个人开，你娘的！快过快过快，还更加有。我操！小孩，水才清嘛，唯一啊。小孩，住在里面。
是在靠背。靠！感觉这光小做什么球？忍不住了，不好意思。来啊！先上，下鸡啦，鸡专虾，高火力区，高白区，好，加鸡啦。最好的。班头。再击班头。比目鱼，有点分量。靠背啉饮料，杯是一定爱杯啦。这个偌大只啊，你看。有一个秋仔啊！现在吧，拍长丝卡颠倒用。
好，各位，那现在的时间差不多是9点外哈，钓耍。那其实对于这种干咬的钓况也没什么好叙述的。这拄啊好就是鱼吧，我本来想说早上水就冰的，早起来大概前1个小时，基本上真正无啥会干，那么就是讲真的啊。然后太阳一出来就开始热的时候哈，那个鱼真的是拄啊好无米白啦，真正。然后落去就干啦。打得到打不到其实其次哦，但是只要你有下竿，就一定会咬。美中不足，就是一样偏色家，好不好？那今天就分享到这边了哈。刚咬没什么好分享的，那其实跟技术其实没什么关系了，好不好？只要你不要出应该就嘎了。好 ，OK，那盖再干哪家订阅吧，再见，拜拜。